生辉全亮了啊！马博士有面子啊，给我们请来一位香港的大人物。不敢当。行政会议召集人梁振英。哎，我想啊，这个香港人当然对你都很熟悉，但是呢，大陆观众啊，这个有一些即便是不熟悉的，经常在电视新闻上也对你这张脸啊，早已经是熟脸了。是因为我有很多角度哈，可以从梁先生嘴中哈。得到你想要的东西，包括梁先生的是一个专业嘛哈，对于说房地产的问题啦，整个专业哈的规划的问题啦，我们都可以期待听到一些事情。然后包括梁先生呢，特别这两年哈，去很多不同类型的活动，包括谈美食啊。谈美食也是专家，我们也可以懂得哎，怎么样吃，怎么好好的吃一个东西。我知道他还是养花种草的专家，喜欢还是教育孩子的专家。那梁先生啊，今天这个请你来啊，我觉得这个首先啊，我觉得你身上是个有历史的人，对哦。尤其是可能对于大陆观众比较有人文感的会感兴趣。就当年九七回归之前，有一个基本法咨询委员会，秘书长，就是您。啊，这个等于参与香港回归的很多重要工作。而且呢，还有这个观众提就有问题，说行政会议，都说行政会议召集人，感觉是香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那是干嘛的？是干什么的？这个是有人把它比作外国的那种内阁。这个比方有道理吗？也可以谈一下，确实这个是比较特殊啊，在很多其他社会没有，在我们国家的体制没有，但这个也很说明我们是在一个国家里面啊，两种制度，在香港这种制度下面，我们政治体制有的一个东西。我们严格来说呢，我们是什么呢？就是香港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的行政会议，在基本法里面呢，你在行政体制或者政治体制这一章。里面有一节是行政长官，行政长官这一节里面有三段是行政会议，所以呢，我们是给行政长官干活的。意思呢，就是说从社会上各个方面啊，由行政长官他去聘邀请一些各方面一些专家，对社会上各个问题，比如说医疗啊，规划啊，金融啊等等这些，有认识一些人。在他身边，所有重要的决策都必须在行政会议里面做。行政长官呢，做这重要决策的时候呢，他不能自己坐在屋子里面做，他必须在行政会议里面做。但是呢，也不是我们这些行政会议成员做的一些决定，而是行政长官在行政会议做的决定。今天呢，我们想请你啊，接接历史的这个秘闻，因为从香港回归前后一直到现在。我想啊，很多这个观众会感兴趣，您跟这个北京的高层互动当然是相当密切，哎，但是您又是一个纯粹的在香港长大的这么一个港仔，这个给你留下一个什么印象？开始的时候啊，应该说八四年就开始参加香港回归的工作，一直到九七年，十三年的时间里面。内地的变化很大，内地变化不仅是说经济发展啊、生活水平啊，而且呢，观念，包括官员的观念，也有很大的变化。比如说例子吗？比如说开始的时候，八四年、八五年开始的时候呢，他们对新闻界记者要采访他们，他们就比较拘谨，而且呢，讲话不多，很严肃。后来呢，慢慢慢慢习惯了香港这一套了，就是官员跟新闻界之间。这个距离呢可以大大的这个缩小，而且大家就变成很好的朋友。开始的时候呢，他们对香港人的想法要求，甚至乎对香港回归的种种有关的顾虑也不很清楚。到了后来呢，基本法起草的过程的这个末端，他们对香港情况呢其实掌握得很清楚，绝大多数。参与香港我接触的哈就全部了，负责香港事务的官员呢，他们确实是非常爱护香港，给香港做了很多很多的事情。你说爱护香港，那相对的当时参与整个谈判的
英国人的态度是怎么样哈、嗯？我们都知道前一阵子啊，有一位非常重要的人物去世嘛，1月22号哈、啊嗯，那个柯立达去世哈、啊嗯。柯立达以前就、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照片啊，马博士给介绍一下这个人物。是啊，柯立达，柯立达就英国人嘛，他在剑桥大学啊读完书，然后就进入英国当官了，主要在外交系统来做的。嗯、他在中文还是在香港学的、嗯，他先去新加坡，后来来香港学中文，然后呢，后来就从事外交了。他上1967年，他在北京。北京当时不是有很多的运动吗？哈，还曾经有人放火烧这个英国大使馆。对对对，当时他就是被揍的，他被揍了，然后被关在这个被保护，可是被等于是软禁了，在使馆去哈一个月哈。后来说回80年代哈，他就是负责替当时的英国首相哈来，他当时是当英国的驻华大使。然后呢，来处理中英谈判哈、啊。那这个过程里面，他做了扮演了很重要的作用。据说我不晓得这个哈、啊，那梁先生一定非常清楚整个情况。据说当时的英国的立场刚开始是怎么样？想着说，哎，香港有分香港岛、九龙半岛跟新界哈、啊，新界是租的，其他两个地方是割让的。那我只还新界给你，我保留九龙跟香港，是打这种如意算盘。然后就说柯立达是说服了英国政府说，你别想了，你还了新界，你留着那个九龙跟香港没有用，不可能的事，你不如就全部来承认，那承认那个要归还。可是归还的过程里面，我们怎么来好好处理大家的关系，包括香港人的关系等等哈，是这种情况吗？柯立达他是一个很务实的一个外交家，而且呢他是一个中国通，他对中国的情况，尤其是中国政府、中国领导人当时对香港恢复行使主权的决心呢，他是一清二楚的。所以他跟当时英国首相、英国其他的政治家、外交官持一个不同的看法，就是必须跟中国谈判，英国不能单方面自己说了算。他有一句名言，他说就是签的这个协议啊，不是一个完美的协议，还是比没有协议好。那么至于这个具体的内容，基本法的具体内容等等，那么这个我们听了很多香港市民的意见。我们反复的两头跑，北京开会，香港开会，在香港呢听了香港当时600万市民的意见。我当时是基本法咨询委员会的秘书长嘛，我们有180个来自社会上各个阶层、各个行业的委员，港事顾问是吧？不，那个是咨询委员啊，咨询委员，基本法咨询委员，有学生团体、街坊组织要请我就去，商学院我也去，上百个我也去，就听意见。很多现在回想起来，感到有点天方夜谭的，那个时候呢我们都经历过了。什么天方夜谭？比如说啊，我们在中环听意见，很多来向我们表示意见呢，就是谈一些比较抽象的，谈什么呢？自由、民主、法治等等这些。你到了居民点去听意见，讲了大段，人家就问你，哎，梁先生讲了这么多，我问你一个问题，什么问题？1997年7月1号香港特别行政区成立第一天早上，我下楼买第一份早餐，用什么钞票？这个有意思。用什么钞票？那我说，哎，我们这个基本法草稿里面有啊，这个1988年，里面有啊，港币是香港特别行政区的法定货币，自由流通、自由兑换等等等等。那么人家就说，哎，梁振英啊，你这人太年轻。日本人打香港的时候，你没出生；49年解放的时候，你也没出生。告诉你啊，政权一换，第一个事情就换钞票。他说你97年7月1号当天啊，不可能用港币，肯定用人民币。结果不但港币一直用到今天，而且今天香港的很多店铺都贴出来欢迎用人民币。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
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与景共酒。Wherever the long road may take you.东风日产，人车生活。雪花春生，刚才讲这港币的故事挺逗的啊。八八年的时候啊，基本法第一稿出来的时候，确实呢大伙对九七年后不管是一些比如抽象的民主啊、法治啊、自由啊、人权啊有兴趣，其实很多人呢对钞票很有兴趣。没有人对钞票没兴趣。所以呢那个时候我们基本法里面已经有了这么一段，但是呢人家没有信心啊。我说基本法有了，我们将来还是用港币啊。那人家就说好，就算你用港币，谁发行这个港币？那我说哎，我们也有一段啊，在基本法里面都想到了，原有银行可以继续发钞啊，其他银行呢可以得到特区政府授权，也可以参与发钞。那么人家说，你说原有银行就现在说了两家，一个呢汇丰银行，一个渣打银行，这两个可以发钞。渣打呢它干脆呢就是英国银行，在香港呢还没有注册一个分行，那个时候没有。汇丰银行呢刚刚迁册呢就是把这个注册地从香港搬到伦敦去了。那么那个时候确实香港也回头看啊，也应该讲说有点风雨飘摇。对。所以大伙问这个问题说，原有银行这两家银行呢那怎么办？你让人家发钞，人家也不一定发钞。那我就说没办法了，我说哎，我说中国银行最近的业务做得越来越好，那中国银行完全可以参与发钞嘛。那个时候中国银行还没有上市，在香港这个市场份额呢没有今天这么大等等。有些老百姓啊他怎么说，他说中国银行发钞鬼要。鬼才要。广东人啊都说鬼什么鬼啊。真的意思呢就是说没有信心。你要是收到三张钞票，一张是中国银行的，一张是汇丰的，一张是渣打的，那么首先就把中国银行这张先花掉。这样下去呢就慢慢中国银行的钞票就贬值。大伙就这个顾虑。当然了，到最后呢90年颁布的基本法呢还是这样定。定了之后呢，从90到97我们7年时间，那这个就是邓小平先生他伟大的地方。90年基本法颁布，我们还留了7年时间，把一些在基本法里面定下来的一些条文啊怎么把它操作起来，还有7年时间去研究。所以90年基本法颁布之后，当时的全国政协副主席，我基本法咨询委员会的主席安子介先生，他就振臂一呼，就成立这个一国两制经济研究中心，专门研究这类的问题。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课题，就是在什么情况底下，中国银行啊作为一个很大的一个稳定力量啊，可以参加发钞，我们有几年时间去研究。所以呢，到中银回归前啊，发钞。那天呢，我们来分。我从那个时候开始呢，我就保留了一张中银发的钞票。中国银行发的钞票啊，这是你这张，这是从那时候保留下来的。我就放在钱包里面。什么意思呢？就是经常，尤其是我们在给社会做事情啊，有些事情比较复杂，你一下子呢想不到一个很好的一个解决办法。但是你把这目标定住，然后呢一步一步往前走，总有可以找到好的稳妥的解决办法那一天。我们当年做中银发钞的这个准备工作呢就是这样。刚才梁先生也提到了嘛，民主法治自由等等哈，一直以来这部分是蛮困难的。这部分相对的要很非常依赖信心啊，
因为你完全没办法看到嘛，没办法看到说发钞货币成不成功，那个经济效益怎么样哈，又建立在信心上面，像整个过渡期里面了、当时现在回头看的确非常荒谬哈，用回梁先生刚说天方夜谭的事情哈，像当时很多朋友讨论，我还记得有些女性朋友就很担心一个问题，你刚说7月1号一定是男的问你的关于钱的问题啊，是一个男性问题是吧，有女性朋友就问说7月1号交会啊，我们去铜锣环中环那些商店会不会全部变成友谊商店啊？那个还能买到什么 Prada 什么 LV 啊什么什么，现在结果文涛啊，结果噩梦还是成真了，一样买不到，现在为什么又给内地人买走了？香港人还是买不到，没有钱去买，发生了很多变化。但是我也注意到这个梁先生啊，好像在各种场合还是讲这个一国两制到今天看是成功的，但是我就不知道香港本地的人呐、经常会猜测，就说你们这些香港高官跟北京中央政府的人，究竟关起门来是怎么说话的，是一种什么关系？比如说经常看特首又到北京啊、你看有的人可能会觉得去请示阿爷去了，对吧？有的人可能会说去请罪去了，就是当咱们很想知道这个内幕。你跟这个中方的这个官员打交道也很多，你们比如说关起门来聊天是怎么一个气场呢？回归前后啊，我们都做了很多啊，这个是很大的一个工作上的一个也需要啊，往往坦白说也是一个挑战。什么工作呢？沟通的工作，就是中央和北京啊，或者整个中国内地跟香港之间的沟通。因为呢，往往呢两地的文化观念有些时候呢，坦白说这利益啊不完全一致，不完全一致，所以呢就沟通工作，这个也是困难所在。往往呢到了内地就有朋友说，谁你回去香港啊，把这些观点呢给香港朋友介绍说明清楚。我们在香港也碰到很多很多这样的也要求啊，香港市民啊，香港的政党啊，说你们到了内地，到了北京啊，把香港市民的叫呼声要把它说清楚。所以呢，这个是我们工作的一个很主要的一个方面。但是不管怎么说，我看97前这段时间啊，从比如说82年中英谈判到97年15年时间，包括里面有5年的时间起草基本法，97呢到现在13年的时间，其实这个沟通工作呢做得相当不错。因为现在两地啊之间这个相互的这个理解呢，确实这个程度这个水平比过去高得多了。就你了解，真的就是说北京中央政府那边就是没有像这个香港这边下指令嘛，就是你们要必须怎么怎么样，就没有这样的事情吗？完全是按照基本法来办事，完全按照基本法办事。这个呢确实不仅是我们这样的人这样说哈，像大部分市民都这样说，同时呢外国人他们也这样想这样说。我记得前年我带了一个团到美国，到纽约，到华盛顿去谈香港回归十周年啊，2007年嘛，谈香港回归十周年，香港中有的情况。那么我们每年都有这么一些团到美国去，也到欧洲去，说香港一国两制我们怎么成功，基本法怎么落实。谁知道美国的朋友们，不管是纽约的工商界或者是华盛顿的政界，他们基本上说希望谈点别的谈点别的他们就是觉得这些已经是事实了，对吧？他们的意思呢就是说我们都知道了，这些我们都知道，谈别的吧。所以不是时代周刊曾经不是这个财富杂志 Fortune Magazine 不是曾经过去了，有个封面专题说什么香港之死，香港后来香港之死，后来他们收回了嘛这个说法。所以07年我们去美国的时候呢，他们就是很想谈一个新的话题，他说香港回归的种种啊，香港一国两制这个成功啊，这个我们都知道了啊，这也是事实。我们谈什么呢？就是将来中美之间啊，尤其是在经贸关系上，香港可以扮演一个什么的角色，起一个什么作用？他们对这个新题目感兴趣。已经是展望新里程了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
上太空的梦，我祖上积德给了我这个机会，完成了我这个梦想。我觉得这不是一个人的功劳，而是中国人的成功。所以一开始我就自己争取，更为中国人争取，不能让外人说我们没有真材实料。在实验困难当中，我能继续下去的原因，也就是为了这个。当第一个上太空的华人，光耀是属于所有的中国人。我再次向大家表示感谢。感恩就是成就。凤凰卫视16周年与您共勉。传承千年酿造工艺，历经天宝洞藏，红花国色，酱香典范，红花郎。刚才这马博士都提出来了，您这个普通话我看就是一国两制的一个见证。就你是怎么样这个普通话现在说的这么好的呢？1978年，香港邮报专人士都是香港仔啊、香港女，组织了一个专人士促进现代化协会。嗯，那个时候国家不是提出一个有目标嘛？对，叫四个现代化。我们这些律师、工程师、测量师、会计师等等，大概那个上旬不到，组织了这么一个会。我们的宗旨呢，就是把香港一些专业方面的东西呢，带到内地去。嗯，首先是深圳，然后是广州，然后是上海、北京，从南到北这样走。我1978年，参加了之后，就经常到内地去讲课。对象呢，对象从来不是学校的学生。对象从来就是官员，就谈外面一些市场经济的一些事情哈。头3年，进去讲课呢，都是讲广东话，还有人家给我们配翻译，还要打字幕，同声传译。对，还有人家给我配翻译，这个我心里面感到很不好。嗯，所以呢，到了有一次，我记得是这个第一次我用普通话讲，就在珠海，事先把3个小时讲的内容啊，把它一个字一个字写下来，邀请我一个同事，他是印尼华侨，他北京长大，嗯，他这个普通话呢说得很标准，我请他呢给我念一遍，录了音，我就反复的听。天哪，真有功，好学生啊！对不？听了之后呢？就到了现场，站起来就拿着稿子念稿子3个小时的稿子，念的自以为是的普通话，结果最后还是要翻译，结果弄了6个钟头，结果呢，但基本上听懂了吧？但至少呢，自己跨越了心理的障碍，心理这一关，心理障碍。所以后来呢，慢慢的讲就会多了。接着下来为您播出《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